对，我觉得确实是有的。那美国这次派出这个常务副国务卿 Wendy Sherman 呢，虽然他在美国政府官员里的行政序列里头啊，他不可以和部长并列，但是呢，已经是美国外交官员当中啊，仅次于国务卿的最重要的外交官员了。因为美国的行政体制里头，行政官员当中，总统、副总统之下排名第3的就是国务卿。那么，如果按照中共的对应的这个行政官员序列，那么这3位对应的是中共的国家主席习近平、国家副主席和国务院总理。那么在这3位之下，中共的主管外交的国务委员王毅和美国的常务副国务卿 Wendy Sherman 正好是地位相当的。所以，如果按照外交对等的角度来看的话呢，出面接待 Sherman 并且和他主谈的应该是王毅，这也是美国方面一直坚持的。那么另一方面，就是 Sherman 这次要谈的不是单纯的外交层面的话题，而是涉及国家安全的冲突管控问题。那么这个问题呢，实际上是超出了中国外交部门本身管辖的范围。特别是话题中涉及到的管控军事层面事务这样的内容，本来就不在中共外交部门管辖范围内。那么中共的体制里头，外交部门只是过问纯粹的外交事务，权限呢比美国国务院也小很多。中国的外交部长不但不能过问军事业务，也不能过问情报业务。所以他所了解的事情很有限，那么尤其是一旦双方会谈内容超出了中国外交部长掌握的范围，比方讲，这个涉及到这个军事活动，或者是像这个刚才我前面提到的涉及到网络攻击这样的事情，那么中共的外交部长呢，只能向高层传话，他自己完全没有决策权，也不掌握信息资讯。那美国之所以坚持要 Sherman 和王毅面谈，就是为了解到中共体制这个特点的，知道中共方面只有王毅啊，算是主管外交，又了解一些更高层级事务的官员，其他的外交官、副部长什么都不了解。那么，如果中共是准备认真谈管控冲突风险这个议题，为了让谈判顺利推进的话，那最好是不要浪费时间，把会谈变成完全只是听取美方意见。但是中共官员本人除了回去汇报之外，不能做出任何决定的状况。如果这样的话，还不如派一个比王毅层级更高的主管副总理来参加会谈。那么这样的话，才可能在实质性的事务当中，在会谈当中能够表明态度。那么现在中共虽然最后是同意让王毅和Sherman见面谈了一下，但在此之前，中共是故意让地位远远低于Sherman的外交部第5副部长谢峰会和他主谈。那么而不是这个主持人，这个曾经刚才提到过，说是不是让一个这个其他的外交官高一点的外交官来主谈？所以王毅不是主谈者，这个谢峰才是主谈的。我讲过，这个要谈冲突管控这样的议题，这个其实连王毅的层级都是不够的，因为他的掌握资讯也很有限。那么从外交谈判的角度来看，中共故意安排这个外交部第5副部长谢峰主谈，有明显的双重用意。一个就是他刻意展示出怠慢，第二就是他故意避开美方想谈的这个主要的冲突的管控这个议题，把会谈的内容局限到外交部所管的事务这个狭窄的范围内。那么这样的话就达到了把美方到访的主要目的完全落空，这就是一种用技术性阻断双边谈判的手法。那谢峰这个人呢，是中共外交部里专业处理美国事务的高阶外交官。1993年是到外交部美大司任职，2000年呢，到中共驻美国大使馆任参赞之类的中低阶外交官。是2008年起开始任中共驻美国大使馆的公使，2010年回到北京外交部任美大司司长。他对美国是会比较熟悉，但是美中这次会谈不是要谈解决双边关系中外交层面的技术问题，而是超越外交层面的国家安全问题，包括军事问题、谍报事务等等。所以这个会谈从一开始就可以想见，中美双方Sherman和谢峰在会谈中必定是话不投机半句多。那么谢峰是抱着要避开Sherman摆出来这个冲突防控这样一个主题，他抱着这样一个宗旨。所以他最简单的办法就是先发制人，用事先准备好的指责美国的话语把Sherman堵回去。那么这种状况下，Sherman呢，要么是掉进圈套，为美国做一系列琐碎的辩解，从而放弃主谈的议题；
要么是呢不断试图扭转议题方向，营造不那么对抗的气氛，再设法把话题引向自己要谈的冲突管控问题。但是既然谢峰的宗旨就是逃避这个议题，Sherman就注定不会成功。那么只要 Sherman 设法让会场的气氛稍微轻松一下，谢峰就会再度挑起造成对立紧张气氛的话题，让 Sherman 呢只好无功而返。那么最后谢峰还有一招，就是因为他层级低，所以双边管控、冲突管控的很多具体事务谢峰都可以用不了解情况做推脱，这样的话 Sherman 也没办法深入谈下去。那么现在很多国际媒体呢，只是就事论事的批评中共的谢峰像战狼。其实谢峰这样做不是单纯的发泄情绪，而是另外有目的的，那就是他一定要破坏美方这个会谈目标。所以从会谈人选到会谈内容，中共的激进方针呢，就是说，这个乱骂一通，让美方的理性的声音发不出来，最后，这个美国提出来这个冲突管控这个议题就不了了之。